在这里举行集会，是要表达中国民主党的政治诉求。我们要求中国政府保障中国民族言论自由、信仰自由的权利。中华人民共和国宪法在第二章公民的基本权利和义务的第35条规定，中华人民共和国公民有言论、出版、集会、结社、游行、示威的自由。第36条规定，中华人民共和国有宗教信仰自由。一党专制下的中国，宪法成了一纸公文。所谓的言论自由、信仰自由，犹如皇帝的新衣，自欺欺人罢了。今天的香港的青年人正在行动起来，挑战强权，维护港人的合法利益。中国民主党呼吁每一个中国人要为争取人权和自由积极行动起来，冲破囚禁我们的枷锁，夺取我们被剥夺的言论自由和信仰自由。我们知道世界上每一个国家的民主和自由都是靠努力奋斗建立起来的，维护宪法尊严、保证宪法实施是中国政府的职责。但是自从中国共产党执行以来，党的利益凌驾于宪法之上，中国公民的权利没有得到宪法的保障，中国公民还在为言论而被定罪，为信仰而坐牢。面对这样的强权政府，中国人民从来就没有停止过抗争。我们尊重宪法，要为争取宪法属于每个公民的权利而奋斗。言论自由和信仰自由是中国公民权利的第一步，请大家和我一起高呼：言论要自由，言论要自由，信仰要自由，信仰要自由。